我要給大家介紹一個15分鐘到沙田站西區第3實驗學校，在金地天潤自在城二期。我第一眼看到這個小區的時候，就被它的便利性和配套設施吸引住了。這裡有一套精裝的3房2衛戶型，而且還是朝南的房子，那採光和通風效果簡直絕了，建議整天都心情愉悅。小區的配套設施更是沒得說，它自帶幼兒園，還有公立小學和初中，而且學校就在金地天潤自在城二期。這對於家裡有孩子的家庭來說簡直太方便了，孩子上學不用跑遠路，家長也能更安心。再看看小區樓下商場、菜市場、肯德基應有盡有，日常生活所需的東西下樓就能買到。要是不想做飯，肯德基隨時滿足你的味蕾。可能有人會擔心房子靠近高鐵會有噪音問題，但我要告訴大家，這房子不靠近高鐵，朝南看花園，不靠龍山5路。雖然可能會有一些街道的聲音，但這也說明交通便利啊。世界上沒有十全十美的房子，每一套房子都有它的優點和小瑕疵，但在我看來，這個房子的優點遠遠大於那些小報紙，而且它的價格才是真正的王道，性價比超高。如果你正在尋找一個舒適便利又實惠的，不妨來金地天潤自在城看看，說不定這裡就是你夢想中的家。